闲，然后也可以穿去上班，所以我觉得这个西裙有点累，休闲裙这161公分，所以呢我随意拿的一个小白鞋、平底鞋、拖鞋都可以穿。这边帮你们做了好几条瘦瘦线，尤其是白色，其实在镜头上应该会发胖的，但是你完全不用担心，几乎是整件舒舒服服的，不会让你有紧绷的感觉，非常质感的那种深灰色滑料，然后整件呢包括里面都是那种滑料的，所以呢非常适合夏天的时候来穿。那前开叉做的非常的完美，因为你可以在走动之间呢若隐若现看到你这样美腿，那完全也不会显假胯宽，然后 SM 号 L 号啊的女孩都可以直接正常尺寸戴就 OK 了。